阿紫，念经怎么了？我眼睛瞎了，是顶春秋那个老贼弄瞎的。姐夫挖瞎他的双眼，替我报仇。你快把阿紫姑娘放开，你快放开他！阁下何人？在下是，我是丐帮帮主，庄帮主。 段王爷，令千金在此，交给你了。姐夫，姐夫，司徽，赌城，把小姐带到安全的地方，务必保其周全。是主公。 兄弟，别来可好？可想杀小弟了。别来无恙，一言难尽，万幸你我都安好。乔峰乃是契丹人，人人得而诛之。今日可不能再让他活着走下这少室山去。对，我们一起杀了他。这儿来了就别想走了。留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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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留
你先退开吧，山高水长的，咱们后会有期。大哥，兄弟自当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今日大哥有难，小弟焉能苟且偷生？萧大侠与我与小女有恩，然臣我会设法冲入人群，助他脱险。是。可是对方人多势众，助攻又何妙策脱身？大丈夫恩怨分明，当尽力而为，以死相报。 乔峰，身负我玄苦师兄命案，罗汉堂弟子把守下山的各主要路口，此次不调查清楚，绝不容他再下少室山。是。公子爷，今日各路群雄齐聚在少室山，你看，我们是帮的少林，还是帮的丐帮呢？我看那丐帮的什么帮主庄聚贤，只是个小人。 远不及萧峰豪侠仗义，既然拜那个丁老贼为师，真的不知羞耻。要不然，我们就相助那少林，灭一灭那小子的威风。